大家好，我是郑宇轩。它的特色就是前面加了1块钱，然后就会增加重量。还有再加飞机歪七扭八，咱们有什么感觉？谢谢大家。那歪七扭八什么意思？什么叫歪七扭八？啊，那个是他设计的记忆。啊，那他有画一些抽象画，那以后应该是放图啊。啊，机身也是这样的设计。好 ，OK， 好，谢谢。